春天马上就要到了，很多客户已经开始提前规划今年夏天的空调了。如果你今年准备换空调，或者刚买新房准备安装空调，其实更建议大家直接考虑热泵空调。第一，现在有政府补贴，整体价格其实和普通空调差不多。第二，热泵比传统空调更节能，夏天制冷，冬天还能辅助供暖，一年四季都可以用。所以很多客户算下来发现，装普通空调和装热泵价格差不多，但功能更多，更省电。现在我们有春季早鸟优惠，热泵系统2000起，月供低至39.9，另外还可以申请2000的额外补贴。一家冷暖在多伦多已经服务了2万家家庭案例，Google 800家真实好评。如果你今年准备换空调，想了解热泵补贴和报价，请联系我们。